停！等一会儿啊！来，你下来瞅一眼来。你今年多大？18哈。来几天了？4天哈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看你刚才旋转的时候，你看这石头是不是就撞那个屁股了，撞车屁股了，对吧？你记住了，以后工作呀，只要旁边的料超过链子高了，咱们就不能轻易旋转了。咱们就得把车开出来，把这个料啊扒拉扒拉，明白吧？来，你把沟里往后倒一倒，完把那个扒拉扒拉再转啊。我们平时操作挖掘机的时候，不要让旁边的料高于链子，只要料高于链子，我们必须把料整平，防止刮蹭。好，转回扒拉吧。也有很多人问我，28刀和成手的区别是什么？其实两者最大的区别就在于实战经验。28刀对挖掘机的操作还是不够熟练，最重要的是缺少工作经验。工作经验不是在学习班学出来的，而是通过以后的工作，不断的实践，不断的练习，慢慢的总结出来的。当我们操作熟练以后，有了一定的工作经验，那么你就会慢慢的成为老司机。我们学习挖掘机的时候，不但要学习挖掘机的操作，一定要选择一个好的老师，这样才会对你有所帮助。好了，这位挑着大块打一打，这个挖掘机手板断了，就不能戳那个挖掘屁股了。以后记住了啊。